今天要和大家说一部最新的西班牙悬疑惊悚片，一部看完以后你再也不想浪费粮食的电影《饥饿站台》。这部片子被誉为 Hard 模式版的《雪国列车》，它比《雪国列车》成本更低，但概念设定反而更为残酷和发人深思。电影一开始，男主小白从睡梦中醒来，他发现自己身处一个很像监狱的地方，对面的老头作为新手村 NPC 开始给小白科普，这里是一个关押囚犯的秘密监狱，叫监狱坑。监狱坑分为很多层，每层关俩人，中间有一个大坑，大坑每天会定点从上往下出现一个传送台，传送台上是一堆食物，这些食物就是囚犯的口粮，上面的先吃，中间的后吃，下面的经常吃不着。大家所在的楼层每个月一换，楼层随机分配。老头对小白说，今天正好赶上一波新轮换，你小的运气挺好，咱俩现在在第48层，还有的吃。老头还告诫小白，每一层的人都有着自己的立场，不要随便和上下层的人交流，下层的那些人就是吃咱们剩饭的垃圾，上层的人则是高不可攀的王者。说着说着，老头跪在了地上，墙上一直亮着的红灯灭了，绿灯闪起来，紧接着饭桌就缓缓落下。老头吃的只要一个香，小白都看傻了。他朴实的以为楼上会留几碗菜，没想到真的是让楼下吃剩饭。他们上面还有47层，每层2个人，那他们现在就是在吃94个人的剩饭。小白勉为其难的挑了个苹果揣进兜，紧接着饭桌开始下降。他俩所在的楼层温度急速升高。原来监狱坑还有个规定，饭桌下降了，你就必须把没吃完的食物也扔下去，不然不是升温烤死你，就是降温冻死你。为了活命，小白只好把一口没吃的苹果扔了下去。为了获取更多信息，小白主动和老头攀谈起来。他提起了自己为什么会进监狱坑。小白并不是犯人，他是主动找监狱住，目的居然是想戒烟。在进入监狱坑前，所有人都可以选择一样随身物品带进来。小白选的是一本世界名著《堂吉诃德》。《堂吉诃德》里的主人公是个不合时宜的骑士，没事就把风车当敌人，来场幻想大战。老头没想到这个监狱还有人自愿进来，问小白：“你就不怕饿死在这里吗？”小白说：“自愿进来的，最多就在这里待6个月，我相信我是可以撑下去的。”自信满满的小白问老头是怎么进来的，这下老头沉默了。夜里降到最底层的饭桌将会以极快的速度升到顶，一天就这样结束了。第2天饭桌下来后，老头依旧一顿猛吃，小白依旧饿着。这次老人家吃饱喝足，心情不错，便给小白讲起了自己的往事。老头确实犯了罪，但他这个案子实属意外，他是被电视购物上的8星8件水果刀骗了钱，气得把电视从窗口扔了出去，结果砸死了个非法移民，这才被抓进来的。在监狱坑里，老头吃了不少苦，他曾住过132层，饭桌到了那层早就没剩饭了。小白问老头，没食物你是怎么活下来的呢？小白没敢再问，他灵机一动，想到了一个解决底层囚犯饥饿的办法，那就是上层的人都控制下食欲，每个人定量进食，为下面的人留出食物，这样全监狱就都不用挨饿。可还没等小白与下面的人说上几句，老头自己脱了裤子往下撒了泡尿。他还是那个阶级理念，下层人就是用来被侮辱的。前面说过，小白进来时带了一本书，那老头带了啥呢？没错，就是那把8星8件水果刀。随着时间的推进，小白扛不住了，他也开始吃起了剩饭。这天吃完剩饭，忽然从上面掉下一个人，老头对此见怪不怪。他说上层的人虽然能吃饱，但吃饱后更空虚，很容易想不开。面对这个人的自杀，其余楼层的囚犯都没什么大反应。小白觉得这帮人太麻木了。老头看着激动的小白，觉得就小白这样的理想主义青年，待在上层也会掉下去。小白猛地思考起一个问题，这监狱坑都是2人1层，自己来之前，老头肯定有其他的室友，那他之前的室友去哪儿了呢？小白壮胆问了一下，这才得知自己没来之前的那个月，老头就是在可怕的132层，室友在那里饿死了。老头的话小白当然不信，这老家伙肯定是用刀杀死室友，然后吃了室友的肉，不然他怎么可能这么白白胖胖的呢？老头对小白的猜测不置可否。饭桌此时降了下来。老头说这姑娘叫翠花，没事就上饭桌，据说是故意到其他楼层寻找自己的儿子。小白一听就惊了，这监狱坑里怎么还有小朋友？老头又提醒小白，为了增加找到孩子的几率，翠花会趁人不备偷袭别人，没准之前掉下去的那位囚犯就是翠花给推下去的。老头还趁机自证了一下清白，说他之前在132层没有杀人，也是有人掉了下来，正好掉在132层，他和室友就分而食之了。扛过1个月后，前室友就刑满出狱了。老头说着，饭桌载着翠花继续下降，下层的囚犯一看到翠花，立刻就把姑娘拉下来，要做点饭前运动，然后就被翠花给 double Q 了。只见他悄无声息的重新上了饭桌，继续到下一层找孩子。日子就这样重复着，小白逐渐融入了监狱坑，剩饭他也能咽下去了，和老头也越来越和谐。1个月的时光很快就到了尾声，马上就要换楼层了。在这个月的最后一天，老头和小白睡前闻到了一股奇怪的味道。老头说这是麻醉气体，他会把我们弄晕，然后咱们就搬家了。随着麻醉气体越来越浓，小白晕了过去。等他再醒来的时候，当场就蒙圈了。
绑住小白的自然是老头，他们被分到了171层，这层注定不会有食物剩下。老头准备拿小白刺身做口粮，老头也是个讲究人，说外面有人吃蜗牛，都会先饿上几天，清理一下肠道，所以他也要饿几天小白。看来132层的室友根本不是血满出狱了，就是被他给吃了。几天过后，老头开始动刀做刺身，正切着肉呢，翠花跟着饭桌从天而降，救下了小白。接下翠花递过来的8星8箭水果刀，小白满腔怒火捅死了老头，然后就饿晕了过去。小白醒来后，发现翠花正在吃老头刺身，翠花还把肉嚼烂，亲自喂到了小白嘴里。小白的身体慢慢恢复以后，翠花又随着饭桌降了下去。之后的日子，小白只能靠老头的腐肉为生。因为极度虚弱，小白出现了幻觉，老头的灵魂缠着他，嘲笑他也变成了吃人的怪物。突然麻醉气体的味道袭来，保护中，小白做了一个和翠花没羞没臊的梦。等小白醒来，他发现自己有了新室友，一个抱着狗的大妈。他俩正身处33层。大妈以前是监狱坑的工作人员，还给小白做过健康评估。那时在被问到最喜欢的食物时，小白说自己最喜欢吃蜗牛，也是够讽刺的。大妈和小白一样，也是自愿进来的，她要来看看这个监狱坑的现状。小白一看大妈是内部人士，便问这里到底有多少层。大妈说这里一共有200层，食物供应是足够400人吃的。这个监狱坑的设计算是一个实验项目，如果大家都为他人着想，控制食欲，就不会有人饿死。在大妈的描述中，掌管这个监狱坑的是一个叫自我管理中心的组织，他们期待这里的囚犯能达到自发性团结，就是大家自愿拧成一股绳，有饭一起吃。经历了2个月的折磨，小白就像当初老头看自己那样，觉得大妈和那个组织都图样图难义务，他只想活到最后，别死在这里。大妈没想到小白变得这么自私，他是故意选择小白做室友的，还以为这个理想主义青年会帮自己。饭桌降下来，小白赶紧吃。大妈很讲究，她只取走了够他和狗吃的，还给楼下的2人分好了定量的餐食。大妈坚信这会改变一切，让监狱坑更井然有序。可楼下的人之前待在88层，早就饿急眼了，完全拿大妈的话当放屁。小白告诉大妈，监狱坑如果只是为了做人性实验，那你们都做错了，这里只会让人们越来越自私和贪婪，让人们越来越没有人性。大妈觉得问题出在自己不够坚持。第2天，他还是分好定量的餐食，并劝楼下的人在吃完后也照做，一层一层传下去。可惜依旧毫无效果。时间过了半个月，依旧如此。小白实在是看不下去了，他决定用点社会人的手段帮一下大妈。O hacéis exactamente lo que dice la señora o me voy a cagar en vuestra comida todos los días. Y luego voy a esparcir la mierda hasta no dejar un puto grano de arroz intacto. ¿Me habéis oído?这个招数终于奏效了，毕竟34层还没饿到要吃翔的程度。次日饭桌降下来时，上面躺着翠花，看起来她受了伤。小白和大妈顾不上吃饭，先给翠花来了个急救。饭桌下降以后，屋里的温度突然急速下降，原来是大妈的狗叼了一口吃的要藏起来，还好被小白及时扔了下去。当晚，小白让翠花试了自己的床，自己在地上凑合了一宿。然而第2天醒来，翠花并没有知恩图报，反而把大妈的狗给杀了。之后又跟着饭桌下降去找孩子，没了狗狗陪伴的大妈一脸生无可恋。他告诉小白，翠花当初就是他选进来的，那都是10个月前的事。在大妈的记忆里，翠花根本就没孩子。她这个想当玛丽莲梦露的女演员，来监狱坑就是为了体验生活，而且监狱坑也有规定，根本不会允许未满16岁的孩子进来。大妈猜测翠花进来以后就被折磨的精神不正常，所以一直留在这里不出去，找莫须有的孩子。说到此处，大妈有点愧疚，作为工作人员，她根本没想到这里这么残酷，要不是她眼见为实，还以为这是对犯人的改造很成功。越说越愧疚的大妈告诉小白自己患上了癌症，她来监狱坑也算是个临死前的心愿，看看自己维护了这么久的地方到底是什么情况。事实上，监狱坑的工作人员确实不知道下面的民情，就算是距离囚犯们最近的0层，也只有一堆厨师准备餐食。这些人被厨师长严格要求，职务上有根头发就会被狂喷，根本没时间关注别的。他们对囚犯唯一的关注就是他们爱吃什么。还记得小白进来前说爱吃蜗牛吗？厨师们还真给小白做了蜗牛，只是这些蜗牛常被上层的人吃掉。破天荒的有一天蜗牛没人碰，小白看到蜗牛有点激动，但他没有一口气把蜗牛包圆，而是像大妈一样分成几份留给下面的人。大妈现在的状态很差，躺着一口饭都没吃。今天是这个月的最后一天，一夜过后，2人被分配到了202层。看来大妈之前说这里只有200层是被自己人骗了。本来大妈就身患癌症，绝望的她选择了上吊自杀。大妈一死，小白又产生了幻觉，幻觉里老头和大妈齐聚一堂，大妈还鼓励小白吃了自己，这样才能撑下去。小白上次吃人肉是被迫的，这次他却选择了拒绝，他宁可吃书，也不想吃掉大妈这样的好人。这1个月，小白就这么忍耐着，一直撑到了最后一天。一场噩梦惊醒后，小白的室友换成了一个黑人，咱们叫他小黑吧。小黑很开心，因为这次他俩被分配到了6层。小黑还有个计划，他一直想让楼上的人帮自己往上爬，爬到0层以后就能逃出这个地狱了。为此，他选择带进监狱的是一条绳子，这次算是离0层最近的一次。楼上的一对情侣也挺好说话，小黑让他们帮这绳子，自己蹭蹭往上爬。眼看就要爬上去的时候，一包翔从天而降，要不是小白拉一把，小黑估计就死定了。没了绳子的小黑生无可恋，连饭都不想吃。夜里，在老头灵魂的提醒下，小白算了算，按照当初自愿进来时签的协议，他还有2个月就可以出去了。老头的灵魂随后又变成了大妈，他还在念叨着监狱坑的人要改变现状。小白想起大妈说过，他是故意选择自己当室友，因为小白进来前是个理想主义青年。想到此处，小白有些不甘心，还有2个月的时间，没准自己临走前真的能做点什么，让这里变得不再那么残酷。而且这次自己在6层，要是下个月轮到下面的楼层，他可打不过小黑，没准又要被吃了。
理想和现实都在鞭策小白，他只能找到小黑忽悠一番。小白对小黑说：“你这个月是没办法去0层了，但我还有个办法，咱俩就地取材做点武器，然后跟着饭桌往下走，让每一层的人都平均分配食物，打破监狱坑现在的恐怖局面。只要大家知道，原来只要少吃一点就能拥有美好的明天，你也就不怕下次分到底层了。”根据这几天饭桌下降上升的总时间，小白大概算出这个监狱坑有250层，250层差不多食物能分完。如果250层往下还有食物也不够了，那他和小黑就坐着饭桌，等饭桌到底后会迅速上升到0层，到时候还是可以逃出升天。第二天，俩人就拆了床架当武器，站上了饭桌。小白还制定了作战计划，前50层的人可以让他们饿肚子，因为前50层营养都达标，要把饭留给50层以后的人，不让前50层的人吃饭。小黑、小白只能靠武力威胁。随着饭桌下降，俩人遇到了一个被小黑称为智者的人。智者提醒他们，得让监狱的工作人员也接收到消息，自下而上和自上而下的变革都要有。智者拿起桌上一个奶冻，说：“如果你们保护好这道菜，最后让它完整的回到0层，工作人员一定会觉得惊奇，他们会向上级反映，到时候上级一重视，肯定就会调查监狱坑的实际情况。”捧着这碗奶冻，小黑、小白又去了下一层，一路打一路劝，终于来到了51层。这下可以分食物给大家，事情就好办多了。可继续往下走，囚犯们的精神状态越来越差，有的囚犯饿倒了，棚屋的人就等着他死了开荤；还有的楼层人都死翘翘了。对于这样的楼层，饭桌并不停留，而是直接往下走，这就造成了新的时间差。小黑据此怀疑小白算错了层数，这里可能不止250层。在下面的一层里，小黑、小白还遇到了凶杀现场，这次是2个悍匪，小黑、小白都负了重伤，俩人玩命反抗，总算是干掉了敌人。那俩悍匪杀的人居然是翠花，看来他终于在下楼找孩子的过程中遇上了硬茬。小白还想给翠花收个尸，但饭桌已经下降，不跟着下去，这样行动就前功尽弃。小白只能忍痛和翠花告别。接下来的楼层各种妖魔鬼怪出没，有人带了充气泳池在屋里泡澡，还有人带了一堆钱。兄弟，你说你带再多的钱有啥用啊？擦屁股吗？小黑刚才怀疑的没错，250层到了，饭桌还在往下走，但注意一个细节，这里红灯绿灯都在亮着。桌上的食物早就没了，只剩下了奶冻。小白、小黑颓然地坐着，继续往下。终于饭桌到了最后一层，333层。这层看起来好像没人。小白定睛一看，床底下藏着一个孩子。小白下意识地以为这孩子是翠花的。他下了饭桌，要仔细看看这位小朋友。小黑也跟着下来。突然，饭桌又往下走了。这饭桌往下走的挺深，小白建议小黑把手里的奶冻扔下去，他俩是没办法再上去了，但奶冻还有机会。小黑犹豫着，大概是把奶冻摔坏了。这时饭桌已经下降了很远，小黑发现这次他们留下了食物，监狱却并没有变热或变冷。正疑惑时，床底下的孩子钻出来了，看孩子的长相还真有点像翠花。孩子盯着奶冻，面对孩子饥饿而纯真的眼神，小黑把奶冻给了他。奶冻没了，整个计划彻底泡汤。可小黑、小白因此救了一个孩子，他俩并不觉得可惜。晚上，3个人都朦胧睡下，小白迷糊糊的做着梦，老头、大妈、翠花的灵魂在梦中依次出现。老头问小白：“你怎么撑下去？不如吃了小黑吧。”大妈则提醒小白：“你没升上去，奶冻也没了，但明天饭桌再下来时，你可以带着孩子上去。监狱坑不接收孩子，0层的人看到孩子，还是会引起工作人员的注意。”恍惚里，小黑叫醒了小白，他也想到了孩子可以代替奶冻。小白一晃神儿，刚才的情景依然是一场幻觉。小黑可能受伤太重，流血太多，已经死掉了。镜头一转，饭桌再次降下来，小白用尽最后的力气，拉着孩子爬了上去。他们跟着饭桌继续下沉。小白没想到饭桌最后会降到一个漆黑的所在，黑暗中老头的灵魂走了过来，他劝小白下桌，跟自己去极乐世界，说小白的任务已经完成了，就让孩子自己去0层吧。小白仿佛也累了，不想再上去，他跟着老头走入黑暗。走着走着，小白回了个头，他似乎看到了孩子正在和饭桌一起上升，饥饿站台的故事也就此结束。看完电影，各位小心肝们最想知道的肯定就是孩子最后到没到0层。关于这个问题，网上有很多解读，主要分为了2派。光明派觉得孩子最后上去了，而黑暗派则认为孩子根本不存在。咱们先来说说黑暗派的观点，他们认为在到达最底层前，小白就已经死了，之后的情节都是他临死前的幻想。在大概100层左右，小白、小黑遇到了悍匪，打斗中小白、小黑都受了重伤，只能躺在饭桌上苟延残喘。这俩人的状态明显是快不行了。先不说他俩能不能撑到333层，单说俩人下到250层的时候，红灯和绿灯居然同时亮了起来。这里有个知识点，房间里平时的状态是绿灯灭，红灯亮，只有这层在有饭桌下来的时间里才会变成红灯灭，绿灯亮。饭桌到了最下面以后，整个屋子的日光灯会全部灭掉，只剩下了红灯还亮，整个房间都笼罩在暗红色里。这种色彩也标志着夜晚来临，囚犯们需要睡觉了。可到了250层的时候，墙上的红灯和绿灯居然同时亮起，这是小白从来没有见到过的现象。就此可以把这之后的情节理解为小白濒死的幻觉，很可能那时饭桌已经飞了上去。按照加速度原理，这俩人应该被甩了下来。后面有个画面是满地血，小黑已死，
估计这俩人摔到了最后一层，小黑直接摔死了，小白还有一口气，所以产生了幻觉。333层这个层数也很奇怪，最底层是333层的话，那监狱坑就一共有666名囚犯，666是代表恶魔的数字。熟读堂吉诃德的小白是不是也在临死前把监狱坑的工作人员想象成了恶魔？在333层时，小白、小黑留下了奶冻，但屋子里却没有变冷和变热，这也不符合监狱坑的规矩。还有，进入到333层以后，小白看到了躲起来的孩子，这孩子看起来并不是很虚弱，身上也挺干净，屋里也没有室友和血迹，说明他不是吃室友活下来的。那他靠什么维持生命呢？在此之前，大妈提到过，监狱坑不接收16岁以下的孩子，而且翠花据说是在找儿子，这孩子看起来是个女孩，信息前后对不上，所以这孩子多半也是想象出来的。这一切都是幻觉。还有个证据，那就是到了333层，饭桌还在下降，这次的下药沉到地底一般，一直往下，这时的画面非常超现实。当然，更实锤的证据是小白最后随饭桌下降到黑暗深处，然后跟着已经去世的老头离开。这幅画面充分证明小白已死，但因为有着执念，还要在幻觉中完成任务再离开。有一种说法是，虽然小女孩是想象的，但奶冻任务其实已经完成。还记得咱们讲述0层的厨师时，有个画面是厨师长端了一盘奶冻。黑暗结局派认为这个画面其实就是结尾，小黑和小白从饭桌上掉下来以后，奶冻还在，并被0层的厨师长看到。但人家厨师长以为没人吃这个奶冻，是因为奶冻上有根头发。小黑与小白努力了半天，全白折腾一场，至少厨师长认为底下的人可讲究了，奶冻有根头发都不吃。而光明结局派带来了新的解读角度。光明派认为，最后孩子就是被送上去了，这孩子不是幻觉，是真实存在的。孩子不一定是翠花生的，但肯定是翠花在养着他。首先一个证据就是在翠花杀死老头后，他还主动切下老头的肉，先自己咀嚼，然后送到小白嘴里，很像母亲给年幼的孩子喂食。没准翠花就是这么养大孩子的。其次，每次翠花都从上往下在监狱里穿梭，她为什么要坐在饭桌上呢？因为坐在饭桌上可以藏起食物，一直把它带到底层，而不受极冷极热的温度侵袭，这样也可以让她养大孩子。还有翠花呢，动不动就杀人的习惯，也是为了杀人腾出房间给孩子躲藏。所以333层时孩子没有室友，因为早就被翠花处理了。有人估计会杠了，都说翠花找的是儿子，可那孩子是女孩。说实话，这孩子是男是女很难看出来。你说他是男孩留了长头发也不是不可以。其次，333层下面还有楼层。光明派认为这符合物理学，饭桌高速弹回0层需要一个下降空间来加速，所以333层下面还会有个加速空间。小白后来带着孩子下去，就是在那个加速空间里。最后出现的老头不过是小白日常的幻觉，他杀过人后就出现了幻觉，并不是临死前才有。所以最后他和老头走了，可以理解为他已经受了重伤，上去也是个死。唯一不好解释的是，为何333层留下奶冻却不受惩罚？有一种观点认为，如果你留下的是你入狱时填报的最喜欢的食物，就不会被惩罚。可能小黑最喜欢吃的就是奶冻。还有一种观点是，只有在监狱坑的最后一层，才是可以留下食物不被惩罚的。当然，这些都只是猜测，电影中并没有实力佐证。光明派还有个脑洞，他们认为饭桌在没活人的楼层不会停，说明监狱坑的情况有人监视，他们比厨师、大妈职位都要高。估计整个监狱坑就是个全规的赌博游戏，赌谁能活下来。333层里的660位囚犯也是故意为之，因为在监狱坑里，囚犯都会扭曲成恶魔，拿监狱坑当游戏的也都是恶魔。那孩子到底从何而来？大妈说监狱坑里没有16岁以下的孩子，但大妈的说法也不一定可信。她还说监狱只有200层呢，可见大妈掌握的信息也是有限的。这孩子没准就是变态的幕后 boss 为了增加游戏趣味故意安插的。如此看来，黑暗派和光明派都有理有据，但也都有些过度解读。其实结局到底是黑暗还是光明，都不影响饥饿战台的精彩利益。它通过一个阶层分明且不断变化的监狱，直接为观众呈现了缩小版的现实世界。电影里的角色都各有指代，比如大妈代表理想主义，老头代表利己主义和保守派，小黑代表激进派，翠花代表母性，孩子代表未来。电影最后把希望放在孩子身上，也符合开放式结局，因为孩子有无限可能。小孩作为主角和观众们的代入视角，是最丰满、最多维的一个角色，在和其他角色互动的过程中，不断的成长变化。后来小白脑海中出现老头和大妈各执一词的幻觉，就好比他的本我和超我在打架。小白带进监狱的是一本书，据大妈在剧情里说，翠花带入监狱的是一把尤克里里，这些都算是精神上的需求，但他们到了监狱坑以后，却都被人类最基本的食欲，也就是物质需求俘获与控制，真是讽刺。值得一提的是，即便是0层，其实也不是天堂。厨师长和厨师也形成了等级制度。在厨师长因为奶冻上的头发训斥人时，几个被怀疑的厨师里，黄种人、黑人、白人俱全，也是个阶层分明的世界。但和寄生虫所表达的阶层固化不同，饥饿站台里的阶层是以月为单位，在不断随机变化的。而放到宏观的历史长河中来看，这种观点也具备一定的合理性。都说人无千日好，花无百日红，30年河东，30年河西，完全固化的阶层是不存在的。马克思唯物主义都说了嘛，运动是物质的根本属性和存在方式，所以每个人都有机会打破阶层，改变自己的命运。最后再和大家科普一下，饥饿站台的概念设定，除了有雪国列车的影子，肯定有小伙伴看出来了。这部电影一个房间一个房间冒险的模式，很像我曾解说过的新王方。核心概念上，它应该还接近了加拿大导演韦伦纽瓦的下一层。下一层里就有一群人吃饭，饭桌却不断下降的设定。饥饿站台将这个概念放大，拍成了大电影，算是一部站在巨人肩膀上的优秀悬疑片。